同学，大家好，我是中医徐玉珍，我们继续这个穴位的学习。那么今天的话，给大家讲这个经渠穴啊。经渠的话是属于手太阴肺经的一个经穴，那么这个穴位很好找啊。我们首先要找这个穴位的话，可以不妨来学一学中医把脉的方法。那通过把脉的话，很容易就找到这个穴位啊。把脉的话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如果是自己给自己把脉的话是这样的。我们在一手的大拇指下面呢，找到一个突出的骨头，这个的话叫桡骨茎突，然后另外一个手的中指反抠进来这个骨头里面，那么这里摸到的其实就是我们的经渠穴，然后食指跟无名指可以放下来。那这时候呢，我们把到左手的其实就是我们的心肝肾的功能，那中间把到的就是我们的肝脉。那左手的肝脉的话，如果跳得很有力尖尖的顶起来像圆珠笔的笔芯在戳你的手指的感觉的话，那么这个的话就是这个人3天之内有生过气。然后呢，大家学了这一招，不妨可以给这个朋友把一把，看他有没有生过气。有时候他会认为你很神医的这是很好玩的一个把脉的方法。那么刚好我们这个中指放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的经渠穴。那么经渠的话我们刚刚讲到它是属于手太阴肺经的一个经穴。那么《难经》说经主喘咳寒热，那么这个穴位的话，它最特效的其实就是治疗这个咳嗽。那么经渠穴治疗的这种喘咳寒热呢，就是说它擅长治疗外感病，跟这个外感的话就会引起寒热嘛，然后呢跟这个咳嗽，无论是寒性的、热性的，还有这个阴虚发热等等。任何一种咳嗽呢，不用辩证，都可以用这个经渠穴来治疗。那么找准这个穴位的话，我们就用另外一个手的大拇指来按压这个穴位。如果是急性的咳嗽的话，很快3-5分钟就可以缓解这个咳嗽。那如果是慢性的、长期的咳嗽的话，我们可以用艾灸的方法。我们说灸者灸也，它是一个坚持的过程。那么还可以配合其他的一些补肾的穴位。慢性的这种咳嗽的话，跟肾虚有关，肾不纳气。我们可以选择肾经的太溪这个穴位一起来配合治疗。那么以上的话就是给大家讲的这个经渠穴，谢谢大家的收看。